我觉得他很勇敢啊，我觉得蛮了不起的啦，愿意接这个任务，因为其实不容易，因为可能一定会被拿来比较啊。因为我知道是他，我蛮高兴的，因为我们俩算旧识，我也知道他的声音其实是很高，蛮期待跟他有新的合作。他是我，对，因为我觉得他很勇敢啊，我觉得蛮了不起的啦，愿意接这个任务，因为其实不容易，因为可能一定会被拿来比较啊。其实我都没有想，哦，真的哦，对，因为我其实我听八七乐团的歌，我觉得都是很有这方面的热情，我很喜欢，所以对我来说，我觉得是我在做我喜欢做的事情。所以这蛮符合我们当初就是创团的初衷，我们当初是叫北七乐团，就是傻傻的，傻人有傻。像刚刚那首歌，艾辰当初在房间练到是爆血丝的，他眼睛怎么爆血丝？可以来。就我知道是他，我蛮高兴的，因为我们俩算旧识，我也知道他的声音其实是很高，蛮期待跟他有新的合作。两周前直播是比较有感而发一点，对，就我觉得心情不可能一直都像那个平稳的嘛，一定有高有低。我不想要一直闷，就是当我觉得有思念情绪的时候，我试过很多种方式排解我的思念情绪。那一次就是刚好我想要跟着大家一起，请大家陪我的意思。那天那个直播的主题是蓝色的想念，所以我就想不想隐藏自己，我觉得以真实敞开反而是得到医治的方法。因为你一直埋，反而会让你一直陷入那个无止境的地洞里面。那你反而愿意敞开，让光进来，黑暗自然就退去了。我觉得这也是一种疗愈自己的方式。好。